前进到东协，我们过去谈过很多在东协开枝散叶、开花结果的优秀年轻人。这个土博士他多厉害啊！哎，这个土博士啊，他到缅甸去打造出来了缅甸的无印良品哦。就像你想想看哦，他其实是源自大学管理学的博士哦。那他的工作之前是在这边担任讲师。那讲师，你想说一个博士学位讲师，好像这个 title 也还不错。是。那可是你继续看看他的薪水哦，其实很多私立大学的这个讲师的薪水，其实一个月大概实领差不多4万多块而已。那所以你看看薪水其实也还好。可是呢？这一位梁伟军呢，他怎么样呢？他的职涯人生其实本来没有这样规划的，可是当他前进到缅甸去之后，你知道他怎么样吗？怎么样？在缅甸打造出了第一间复合式的，有卖潮流小物、有卖餐饮、有卖珍珠奶茶的一间复合式的，经营的像无印良品一样。然后呢，他除了卖珍珠奶茶之外，他还引进了全缅甸第一台的现挤冰淇淋机，还有扭蛋机。说的就一副这个场景是在台湾台北的某一个主干道或者是非常棒的商店。我比较想问的是，几乎本来是在台湾靠着这个所谓的兼差的讲师，一个月4万不到的辛苦生活着，几乎要走投无路的情况之下，他如何打造出缅甸的无印良品？其实这是他人生的一场意外。他本来想说啊，我就是新衣装笔挺，未来工作最好是比如说到信义计划区里面去，在大企业当个人资长。对，因为他学的是管理学嘛，教的是组织行为啊，就没有想到的是什么呢？哎，他的姨丈在做生意，他姨丈来游说他，就说哎，你可不可以帮我到缅甸去开拓市场啊？那结果梁伟军本来一开始想想看很为难嘛，开拓市场到先进国家还不错，为什么一定要到缅甸去呢？来，我们看到这个就是伟军这位 Doctor， 他来到了缅甸人生的新乐园。哇，这个就是他的无印良品、啊。对，这个就是他打造出来在缅甸的无印良品哦。那他就是在他的姨丈的说服之下呢，好吧，想说姨丈也很照顾嘛。他这个姨丈一开始还订立期限哦，说怎么样呢？我就只要去2年就好了哦。结果没想到，当他到了缅甸去之后呢，本来他要做什么，你知道吗？他要做的是代理台湾的食品卖到缅甸去这样子。结果没有想到发生什么事情呢？哎，在当地有通路商给你收很高的上架费，要30%，然后海关进口的关税又要再收走25%，那就把你啃光所有的利润，毛利就吃光了嘛。吃光了之后，那你赚不到什么钱啊。所以想说，好，那我自己来做通路，对不对？对，我自己来做个店面来卖。是，可是问题，你要想要做通路、做店面，也没有你想象中这么简单哦。首先是什么呢？这个商品有时候在海关呢会被刁难，被刁难就给你再加1倍的关税。那然后在缅甸这个地方呢，在这个缅甸的首都仰光啊，动辄就是10%、20%的店租，跟着日本每年在一直在增加，在垫高。如果你的商品毛利不够高的话呢，哎，你做也很容易赔钱。自己的店面，你东西要卖出去，要必须要当地人接受啊，所以你一定要观察当地人要什么。然后呢，他就是发现什么呢？哎，在缅甸这个地方啊，大家人们喜欢新奇的东西，没看过的东西，所以呢，他就发现就说，哎，他就去泰国广州一带啊，到处去找货，找什么货呢？找那种看起来很潮流、有质感的那种小东西，比如像钥匙圈。然后呢，他发现说，你只要用当地人一餐饭的价格，大概是台币22块左右这样的东西，哎，马上就很受到当地人的欢迎哦。然后呢，他又发现说，缅甸人还有一个特性叫做什么？喜新厌旧。对，所以他喜欢一些怎么样呢？喜欢一些没看过的东西、好的东西，比如说什么？哎，他看这个所谓的日韩的流行商品，发现说有一种粉紫色的保温瓶，对，这种粉紫色的保温瓶当地没有看过。然后呢，他发现说你如果去日本买的话，折合台币大概要1100块，可是呢，他到广州去找同样的东西，价格成本只有这个台币，就只有这个价1100块的1/6而已，大概台币180块左右哦，就我在当地马上卖得很好。所以你看到喜新厌旧四个字背后代表什么？你那个一轮一轮洗要洗得很快，永远要揪住他的眼球，然后不知不觉就掏了钱，掏了腰包了。对，没错。然后他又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说你这个店面，我们刚刚讲，你毛利如果不够高啊，基本上你很容易你的这个获利就被吃掉了，对不对？所以呢，你如果要做毛利高的东西，就要做什么？要做餐饮，要做吃的啊。所以他在他这边就模仿台湾的便利商店，开始卖什么呢？卖便当、卖珍珠奶茶、卖冰淇淋。哎，这些商品毛利率高达50%左右，所以可以把它的获利拉高。所以当这些东西引进来的时候呢，哎，他发现什么？在当地既然卖得很好，让他的营收大幅成长。所以你他发现什么？他现在一整年的营收多少？他总共有4家店，一整年的营收可以到台币3000万左右。这样就到达彼岸就成功了，故事还有什么曲曲折折好听的？这样就成功了呀？当然不止啊，因为还有个人是最重要的问题要处理。为什么呢？因为很多台商都怎么讲呢？说到缅甸来，缅甸人很难管，你不要对缅甸人太好。那这个当然就冲击梁伟军他的想法。为什么？我们刚刚讲过他学什么？管理学博士啊，人性啊，所以他觉得建立企业文化很重要啊。所以他自己呢，就好好的跟员工相处。他说：“你不能把他们员工当属下。”
在缅甸这个地方啊，他说这边的一般人在工作的时候没有我们讲的职涯规划。嗯，就像什么叫职涯规划？我规划几年后，可以当个主任，可以当个课长，在网上还有机会可以当到经理，当到什么？这种职涯规划的观念啊，在缅甸的脑袋里面是没有的。所以相较之下，过去既有的这些是管理缅甸劳工，就是有点我这样形容，就是。他像抽取是面子，用完就丢，我也没有办法把人当人才来看。没有错，所以他就说你要经营就要怎么那样陪他们一起打造他们的职涯规划。对，他就举一个例子，就像这个25岁，他有一个得力的员工，有一天突然跟他说啊，我要辞职，对不起。那他就跟他谈嘛，就说你为什么要辞职？你工作表现这么好啊，就一谈下去才发现就是说什么呢啊，因为他的妈妈常常跟他要钱，要他寄钱回家，钱不够用，所以呢，他要回去他以前做那铁工厂的工作，因为铁工厂的薪水比他现在薪水多了30%。所以过去的老板想说走一个换一个嘛，铁打的流水的兵啊，就走就走了吧。但是梁伟军他不这样想，他怎么样呢？把这个员工找过来，然后跟他说：“你不要就这样离开了。”他说：“我跟你保证，半年之后你的薪水绝对比现在多一倍。”那这个员工呢，听了他的话呢，被他说服了，留了下来。结果果然哦。他的薪水为什么多了一倍？你知道吗？因为他要开第四家店。这个员工因为很能干，把整个店的流程都摸熟了，所以他让他去当那一家新的第四家店的店长。他的薪水加上奖金就比原来的收入多了一倍以上。同时，他也就建立起在员工之间的信赖感。你看这个伟军博士，他又成立了一个篇章，一个管理学，他自己定义出来的。对，缅甸管理学。为什么？他当时你看，你跟我。拿翘说你要多3成，因为我妈怎么样，你编一个理由随便你编，我不要就是不要，他硬把他留下来，把他培养成人才，要不被其他台商朋友笑你傻了呀你。然后呢还有另外一个故事哦，另外一个故事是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在当地有泼水节的这个习惯，那在这个泼水节的习惯呢，很多人是怎么样呢？就要返乡啊。结果呢没想到他自己刚好有什么有事情要回台湾，哇糟糕了，你要找员工在这个什么大家返乡已经人力不足的时候，你要抓人过来怎么样值班轮班。是，然后呢当地台商就跟他讲，就说哦，你能够找到人已经很不错了，但是就算你找到人，你的货可能都被搬光光。是，你这样子去防你的员工，你很懂茶啦。结果没有想到什么，你知道吗？当他提出来有没有人要自告奋勇要值班的时候呢？是，员工抢先自告奋勇，都说我要来排班哦。对，在这个时间大家都没有说我要来哦。不但这样子呢，当他经过从台湾再回到缅甸这边来的时候，去盘点仓库的库存，竟然一件都没有少。如果这胆子不是够大的话，我排班。对，你们是不是准备要给我 A 东西呀、啊？我第一个时间我当然怀疑你们。没有错，所以当他建立起来跟员工的信赖关系之后呢，他已经打造了一支作战的团队。是，所以他预计未来5年内还要在缅甸再开多少家店，你知道吗？要再开30家店。所以你可以看到，他用诚信，他用疼爱，他用福利去收拢了所有员工的心。结果这个何止他的产值，这些是没办法计量出来的。没错，而且会帮助他在缅甸打下一个很好的人力资源的基础。好，我们看到了勇闯缅甸的超优秀的模式。